大家好，这里是张杰财经观察。今天呢，我们接着再说一个重要的话题。这个话题啊，就是说对于人脸识别的安全问题。现在呢，人脸识别的安全问题已经切切实实的发生，就是人家利用你的脸的这些漏洞，真实的把银行的钱刷走了。这个事儿就是挺可怕的一件事了，因为我这一刷这个脸呢，那钱就走了。所以这个以人脸识别作为一个支付手段的时候啊，现在面临越来越多的问题。前面我们说了很多了，对于人脸识别的安全，以及人脸识别呢是隐私，是最后的防线。为什么说这个话呀？其实我们应当这么讲，人脸识别真正的在这种系统安全、密码安全、密钥安全里头啊，它的这种生物特征识别级别非常非常低，这是很多非专业人员啊他并不知道的。就是它的生物识别这个特征滥用了以后呢，造成的社会的影响会极其的大。这生物识别的造成影响为什么大呢？它第一点就是说，你生物的这些特征啊，你没法重置，而且呢，还有一句话，你拓展的空间也有限。为什么讲叫做没法重置呢？你就这么说吧，你的脸变不了啊，你的指纹变不了啊，对吧？你就说你的脸、你的指纹就这一个，将来还是这一个，你不像说我的密码呀。还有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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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，我这个如果是失窃了呢，我再重置一个，对吧？我重置个密码就行了嘛。而且呢，如果以后这个系统变得人家越来越快，计算能力越来越强，那我可以把密码设计的复杂点，有什么数字啊、字母啊、混排呀、什么等等等等，我可以设计到复杂点。但是呢，你的生物特征啊，你就那么复杂，你不能弄得更复杂点。你弄得更复杂点呢，我就这么讲，你稍微长胖一点，我就不认得你了，那系统就认不了了，这就要出问题的，对吧？你稍微长胖点，变瘦点，哪有个疤，对吧？甚至你这个脸哪儿被人家打了一下，肿起来了，那马上不就有问题了吗？所以它识别的精度和它识别的它的容错的要求就不可能你特别准确。就包括呢，你就算说人眼睛去认，我这么讲，你认错人的事儿不是也常有吗？双胞胎认不出来的事儿也常有吗？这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，就是它的不可重置，它的扩展有限，这是它的第一层。第二层呢，我们就说了，它可以仿真。就是现在好多的你被盗走的，它就是仿真，而且现在这个网络啊、软件啊，这仿真技术越来越好。我做一个纸膜帮人打卡，如果是面部的话，甚至能仿一个仿真的头套。这样的话呢，你就可以仿真了。这样的话，它一个仿真下来造成的影响会什么样子？甚至呢，我可以专门我用电子的仿真图像就行了，我用电子图像去仿真也可以啊。对吧？现在技术越来越好了，而且这种技术呢进步的是飞快。你前面说了，你又不能重置，又不能拓展，因为拓展的人不认得，而这个呢是可以无限增加的。所以你在开始的时候是比较好，但后来呢你增加的很厉害，这就是叫做不可以，那马上就出大问题了，对吧？人家可以仿真。第三个很重要的问题啊，不是专业人员可能就不懂了，就是说密码呀。它必须要在系统中进行传输，这事儿很可怕。就是说，你要数字密码和你这个人脸识别信息是否在系统中传输，马上就会造成巨大的影响。就是说，你的人脸采集的这个信息，有关的信息，包括有关的这些密码，你系统当中传输吗？
因为你只要在系统网络当中传输，尤其是这个呢，很多时候用于公网上的事情。你像我们手机支付干什么的，好多的是用于公网上的事情。你用于公网的东西，那又在系统中传输，那你就很容易被别人截取，对吧？这个的危险就大多了，这个就不是你想的这个样子了。所以好多人啊，他就不理解，他说为什么密码不在系统中传输，而你刷个脸就在系统中传输呢？这好多人他就想不明白了，因为他不是这专业人员嘛。我告诉你，密码为什么不在系统中传输啊？现在验证密码不是说你把密码输了，然后密码就从系统传到那后台，人后台一比密码对了就给你，这种啊是最低级的。这种传输呢，马上人家就可以截取了。你的密码在系统里头那叫没有秘密。它真正它在系统中传输是怎么干呢？就是我要验证你密码呀，是它系统啊给你一个随机数，数是随机的，然后你拿着了这个随机数以后呢，用你的这个密码和这随机数呢做一些特殊的运算，运算完了以后，把运算完了的结果传回去，然后对方呢也是拿着结果比对，所以就知道他这个每次运算，每次这个结果，每次这来做的时候，它的数字都是不一样的。而且它的甚至呢，它在每次运算的时候，它还可以加入一些特殊的符号，比方说加入这次运算的时间。你给我请求这个时间，有些的是明文的时间会被加进去，所以它每一次运算的算法这么一弄以后，你也不知道它算法，也不知道它用了一些什么，对吧？就比如嘛，就加个时间什么，加个什么的，所以它算出来了一堆数出来，然后甚至它一堆数回出来的时候呢，它有些位是要的，有些位是假的，什么的，有各种事儿。所以他再做一个比对，比对正确了就行了。所以他的密码是从来不在系统中传输的，他只是说传输的都是随机数，以及随机数呢跟密码算完的结果。所以他在这个密码当中呢肯定是这样的。但是呢，你在人脸识别可就不行了。人脸识别的话，你这些特征值啊，你的脸算出来的这些特征，你显然不能两边计算，因为它要有容错嘛。前面第一个问题就说了，我那脸的那个精度远远顶不上密码的精度，对吧？你不能扩展，6位密码就是100万分之一了。你那个接的10几位密码，再加上数字混排，那都是多少亿分之一，天文数字的一样的大。但是你人脸的识别的这个区分度到不了那个啊。然后再加上呢，你还要容错，因为你这些特征值你不可能完全都一样。你的这是要容错的，你要有些是不一样的，它没法做这种两头运算什么这样子的算法，它就像那些DICE的那种算法，DICE算法那是它是做不了的，知道吧？著名的 RSA 什么的这些的算法，它做不了。所以在做不了的情况下呢，它就是说它传输的是什么？就是你人脸的这一些数据。所以这人脸的数据在传输的过程中啊，完全就是可以中间给你截取啊，所以我其实可以截取这中间的数据的，这事儿是很可怕的。就算你可以说让他什么眨眨眼、张张嘴、摇摇头，这种能做的动作也有限啊，很容易模仿，很容易把那个确定下来。所以这个事儿啊，一旦在系统中传输的时候，我们做网络安全的时候就会知道这个系统的安全性呢就极大的降低。所以在这个生物特征值出什么问题的这个事儿上啊，咱们还是了解的比较早的。像早年呢，应该都叫上世纪的事儿了，上世纪末的事儿了。本人做过不是银行卡的接入干什么的，就某个银行的总行当时心血来潮的想搞一个什么指纹识别的存款，叫什么一直妥，最后出了一大堆问题。后来擦屁股的时候呢，我是当总工去擦的屁股。所以在这个里头，人脸识别里头有什么样的故事，其实我们很早的时候就接触过。密码到底是怎么回事儿，怎么去弄的，对这个系统有什么样的影响，所以你现在你又给它推出来了。其实当年的20多年前的这些故事，好些事儿又得再发生一遍。实际上这个事儿呢，其实业内都清楚，为什么还要推啊？我就说了，一直在说，就要某些人的利益，某些权力机关的利益，就是利益屁股的问题。谢谢大家，今天这个话题啊，就跟大家说到这儿，再见。